去那边了。那是浩翔吗？那我们再稍微分散一点点。哎，这里面有什么？一个箱子。是因为之前说是说看他自己想吃的，就反正就是突然就觉得挺帅的。如果你说你真的点的话，你看不完，那就行了，这变色先往里头，然后左手边来点，右边往里头，左手边来。右边再往退一点，绕圈。你看。好，下滑。Oh baby。首先我们再往那边去，把这整个往你这边倒。麻烦安静，感谢。可以就跑着跑着。把手机静音，队长。好来，快，好，3、2、1，跑！好，很好啊。学快就刚刚摸我，踢掉了，没事吧？跑得那么累，镜头坏了吗？镜头没事，肯定没有事。会送。好，来吧，没事，镜头没事。你没事就行。这地方跳起来还水下上天了，然后再水一下。哪里是？快点！我这一拳是你的言语攻击，快点！凹起来可能不行啊，那他也言语攻击你了，你吹他一拳，你攻击的最重的。不是打我2拳，我有言语攻击的吗？我也是轻的呀，我有重的，我有言语攻击你吗？你了呀，讲你最急，你捶我2拳，我亲你2拳，不是一龙。你看他捶我3拳，来，我再来喽。但我没骂你啊。他也捶你了，他也骂你了呀。试试吧，在这儿吧，这儿长个心，那谁要在这儿？这还好。你主要是表情面上。我是轻轻捶的，我也是轻轻捶的，我就这么打了一下。你又偷偷打我，我就不打了。他现在脚那个有点晚了，跑到这边了，好吧，那我过了啊，这个，这条过了，好吧，过了。我要背你还那用你先确认他的脚行不行？如果他的脚好，那我们先回去，没办法跑的话，10到15分钟回来。对，就是不是连线过去。冰敷一下有吗？可以跑的话，我就跑。如果冰敷一下吗？需要。我的心脏再冰敷一下，我的心。多穿一双袜子吧。不紧带也有点用。这样我都不敢跑，就是圈乱跑，不敢。我就这样跑，然后前脚掌，因为我知道可能会有美女可以给你冰。明白，好的，好嘞。是能动，没有断。回来我们。哇，压伤了，是能动，但有点痛。火来着来。好的呀，好的来。哎，我们回放。你卡子都没取，你还太深，还顺便你来个对。哎呦我天！有这没取。哎，张哥，对，你把他踩连那小胖胖，对。他一过来，他一过去，一倍捶他为敬啊！哎，那我还是让他在这儿吧。过来，我们尽量捶他。啊，你先捶了再过来吧。哎呦，打飞了，到我了。张哥手腕一定疼给你。未来。哦。我能不能给你换一个稍微红一点的？可以。20了。对。可以了。一会儿你这帮打响能打多少钱？响的啪啪太快了那个。啊？你这这是谁的？衣服不是这是谁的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你这是谁的？那你来一下。你又来，我刚刚来的。张哥快来一下。你怎么来啊？你来了我就来。你来过来。4下遭不住了。我捶了18下，刚一次。我刚捶了20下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
我感觉吹到胃了，有点。我也是，肌肉酸痛了。给往下，我可以往下再取点。等一下，我摸一下你们。摸一下，等一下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啊。红了，我最多这样。我也红了，我也红了，你看。哎，我看。哎，你别看。哎，你看，你敢吗？我可以帮你捶吗？我可以帮你捶吗？刚刚张哥这帮我爸捶了。对呀，你要想帮我捶吗？我不要了。慢一点。还不大，我放心。好，来，走。我反应好快啊！好了，准备。如果真的出生来，就是一个方好的时候不用就是带就是一个动作，来准备开始。好嘞，3、2、1，跑！还是乱跳吧，好吗？我们就多拍一会儿，好了。来，准备。哦，没有骑吗？音乐了，音乐了。天空乱舞吧。对，你可以教这个一个人教，开机。打音乐，不要跑。应该是音乐。然后要刀群吗？不知道。准备。假发。觉得你多少？再来一次呗，聪聪。这应该是这样。好痛！不要记头，再去对，不看前面，记住。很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哇，一个左一个右。啊，我们这一些不整齐的，自己唱自己的。没有啊，刚才看那个视频不就圈圈了吗？我自己唱自己的。很好，非常好。可以，很好，下期再活跃点哦。很好啊，都很好啊。开心一点，开心一点。好大的太阳，你们别把我甩翻了啊！摔到的时候就把它。会爆，你会爆吗？然后退。就这样嘛，他刚不是这样过来，然后这么抬起来就行了。好，张哥一个人都够了。3、2、1，起！啊！张哥一个人就够了，不需要我。你把屁股往上放那点啊！我现在放开，我现在放下来，我现在放下来，张哥都行。哎！大哥，我会摔的，我是不往上来。不会摔。不，你下来。哇！过了。那最后一次再一次啊！我是这个呀，好吓人！张哥，你用点力啊！张哥怎么没给力啊？好，3、2、1，走！天河，再摘一个，给他再去摘一个。哎，我摘一个。给他再去摘一个。最遥远的距离。这样吗你？不，很容易偏的。但这次我让那个科尔先很容易偏。不要，那就不要。重心会偏。这样吗，张哥？最安全。这样假夜猫，你左脚跳呢？起不来。不行的，在中间肯定可以啊。是不行。把架子拿过来。还
的，知道是假的，但是不应该拿我拿掉了。哦，是毕竟你是我。待会儿吃点饱了。待会儿吃，好饿。现在吃吧，他们换镜头呢。换镜头？但是补妆吧，我撑死了。为啥？我刚吃过薯条了，吃好多薯条。吃薯条干嘛呀？吃鱿鱼变强。啊。小刘是吧？好，来，我们准备了。小刘，你不要侧身太多啊。对，好，来，我们准备了。来，安静啊，预备，来，开机。好，3、2、1，来，打闹。走，这里原地。再撞一下，再撞一下。再往后退两步，再往后退两步。对。再往后一直没关系的，对。太严重了。来，让它往后退一点，看过来了，再往后退一点，回到刚刚的起点上面。好，来，再一次。他们这两杯你给他们不要，你后面这个蓝色不管了是吧？啊 ，OK， 好。抢完了，抢回来，再抢回来，再抢回来。不给他抢。好，来保一个，来。这个。真实的就。好，来。爸爸掉了。来这里。一下子，来辛苦，过了。耶！先举强。我像送给你的。丁老师要配合过去一下。你现在停在手机的那个方看得出来就是。啊，好的。好了，就再给一个指的，然后稍往外点撑。好 ，OK， 来，我们准备。1、3、2、1，举，轮枪。这边可以，很完美。好，可以的。让我们一起去橘色海边，天马公飞，阳光着上海面美丽香艳。让我们一起去橘色海边，我想说在，想到你时我就不顾一切，用力拥抱到永远。啦啦啦，啦啦啦。哎，坐吧。耶！然后一个负责产品的人去拿产品，一人手上要有产品，姓的。我要再来一根小片，跟你一起。你先跟我一起吧，因为我在这里找分，他们现在可能没有分。把你吃掉，为了环保。好的呀。那不行，我也得吃掉啊。好，来，我们准备7个空和空的分子。你要用后槽牙咬，你这样，你用这儿，好恶心啊！你这儿，你能摆？你干嘛呀？边咬边吸啊。怎么感觉一直在身上？好怪呀！可以了。确实就是有，没保好，刚刚又是有好多虫子在我手上。应该咬的不成人样。真的。我明白。老扔过来扔。哪有老长了呢？那是老扔。什么老扔？老鹰啊。哪有老扔？哪有老崩？
那么小吗？我前两天才看了一个视频，老鹰把那个把什么的幼崽吃了一个，抓走一个吃了。哪儿？就这样是吧？哥。就生存法则。动画片嘛？不是真实的。真实的动画片。就是有一个动物是必须从山上跳下来，然后才能活下来，啊不就是活下来了才能生存下去。然后他爸爸就让他们三个兄弟分别从山上跳下来，大哥飞得最好，却被老鹰抓走了；二哥飞得一般，被撞，就是摔死了；三哥跌跌撞撞的活了下来。三个活下来。来，你先熬着。听懂了，我在等爆点。什么爆点啊？没有爆点，爆点就是我们都看过。太轻了，这个太重一点就好。这水要是平一点能打好。3个。这边打。这边看得见。就像看得见，就嘚儿一声，就嘚儿。哥给你操作，嘚儿，看到没有？帅。哥，再给你演示。哇！太轻了，马哥的。这哥给你演示这个。演示啥？拐弯。哇塞，可以。来，用这个。跟这个一样。4个。4个是吧？那对。行，够了吧？啊？要装4个，快点啊，小菜鸟，给我吓到了吗？4个哎，简单4个。这个是。4个，5个，1个。2个。哪个？这个多。哟，那没有薄的了，给他。3个。这个还有一个大瓶的。这够了。这个下去嘚一声。有些10个。2个，可以。这太厚了。哦，这个多，这个帅。5个。你这个没看见马哥，没事，无所谓，没事，继续。这为什么是红色的？这是泥土岩那个海参。哇！哦，这个帅！哇！好爽！这个拿了6个，6连发。我来个10个。3个。哎呀妈，没了。打完了，回去吧。金哥找的好的。小心。2漂。这2漂啊。Cool。石头的太大了。没有扁的是吗？对。漂亮。
这呀，它那石头是这样的呀。每个人叫起床都不一样，我先学小刘哥吧。真源起床了，很像。然后催了好，就是很温柔。我有时候都听不清他在说什么。然后新哥就，快起床了。然后就开始踹门，然后就要掀被子，然后就是跟个莽夫一样，兵哥就是，哎，你小子快点啊！开着怎么，我说神农兵叫你起床了哟。勇哥来，勇哥。张哥，快起床！哎呀，他们吹的，哎呀，吹了好几遍了。然后他说我在门口等你哈。就每个，而且关键是他们性格也很鲜明。完了，年龄姐好，你好，年龄姐你好，米菠萝吃了，你好，下游的声音。你看他真的害怕。我的桌子上。刮我。就是在脖子上。哎，老师，我们再往外。是不是需要导电？他一个炮冲过来，我他两个，他以为要被宰了是吗？因为他现在这个吧，他拿进去是这样。哎，好的。然后鹅一个炮。我帮你，反正我往内往里面打。你就可以绕到他们前面去下。好了，继续，快点。太吓人喽！5秒。下光就这么。好。你给他跳个舞。不好意思。快点，你给他跳个舞。来，开机。我来，你跳你的。我赶快那句，看你开会。来，准备了。你就小宋，就让他，你先快，你往后仰，对，你往后仰。如果你不拉他，你就会摔死。我松手。对。后面的人就千万不能伸手啊！导演，我松手是吧？是，对你松手。好。来，后边没有石头吧？你注意那石头啊。膝盖再弯一点，对。就是像屁股那石头，来准备。再加入。只有一条机会。什么？不是吗？我知道了，我可以带你。下次。一点，再侧一点。来吧。来吧，准备。好，准备了，开机。够了，还有。看看速度的3、2、1，送。OK， 好，看。太急了。摔到了吗？小宋。不是我的意思，那个屁股磕到了吗？没有。你有吗，老师？再一次。好，来。我叫小豆，你再往前面走一点，找到你的屁股的位置。来，准备。好，再马上开机。向晃晃悠悠，对，有点像晃晃悠悠了。3、2、1，放。哎，这个。OK， 好。有了吗？谢谢老师。啊。来，快一起。来，你不要躲啊！你要躲我一个球。你故意球啊！你不会球啊！你故意球啊！我不球啊，但是我会用。你用力了，你用一下。用力啊！
不痛，怕也不痛。不是，它有卡着那个的，它有身法。还有身法，它有身法，你看，握力一般。身法就这样。你有身法，我有身法。你这就捏不痛。我有身法。对，有身法，对，你先不用。这样怎么都你别用力，我有身法。你有身法。痛了啊！你有身法。痛了啊！你看，我们捏好了再用力。对，捏好了再用力，不能。这必须得保证那个这个。故意的，他就要帮你。他要把你握住，哎呀。弹一下。好爽。挥航快呀！我捏不动。啊，没有，我就说。假期作业啊，类似这样的一个东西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就是我觉得，好吧，一个是说，我觉得没关系，就是不要放假了去哪？是为了大家要就是觉得有一点，听着老师讲的知识，然后小心翼翼的就拿着这个开始。就是你们7个其实都可以互相在看，就是很兴奋，然后这个时间在一分一秒的走，马上就到12点，马上下。然后马克里面左右的基本都能看一下。然后当我说到下课的那一刻，大家就欢呼。那是什么东西？啊？那是什么东西？不是张哥说的吗？合成与分解是啥？合成与分解你都做不来吗？好的，那个。是物理吗？